我怕怎么样了？你母亲的病情突然恶化了，全身多器官衰竭，肾功能已经完全丧失，恐怕支撑不了太久了。那赶紧换肾啊！现在这个情况再换肾，成功的概率很低。大夫，我能负责的，你不用怕，我可以签字的。大夫，我求你了，我也是我妈的儿子。 我的身也得救我妈，我救你们用我的身。咱们也装，六号麦一次。两百张，六号麦一次。啊！